岳小哥，有一事十分蹊跷。我们寻到你和岳姑娘时，岳姑娘已几近痊愈，而你的伤情也明显经过医治。此外，当时你们身上还沾染了些微妖气。据贤卿所言，与当日你们在落日部所见的那位朔玄姑娘的妖气十分相似。有这事儿？关于你们那2日的遭遇，岳姑娘也说记忆模糊。我怀疑，在被我们寻到之前，你们或许还另有奇遇。你再回想一下，若是想起什么，便说出来，让大家一起参详。不过也不必过于勉强，还是先休养要紧。此外，我习有一些健身法门，你不妨一试，或许有助恢复。谢谢前辈。岳小哥恢复得很好，但还是要注意休息。今朝不会有事的，我就知道，顾叔真厉害。七，别对前辈失礼了。哦。岳姑娘天真烂漫，顾某并不以为失礼。师父，师父，楠楠，怎么不多关心一下朋友的伤情？他不是我朋友，贤卿又胡说了啊！唉，你若是一直如此，师父怎能放心呢？那便照顾秀儿一生好吗？师父。楠楠已经不是8、9岁的小姑娘了，师父也老了，再过几年，怕是要你来照顾师父了。
那便让秀儿一生照顾师傅吧。秀儿愿意。哪天楠楠嫁人了，难道师傅还要跟着陪嫁过去？秀儿不。不过，师傅自然也不愿楠楠随便嫁个臭小子。你有了心上人，定要带来让师傅好好把关，否则师傅可要伤心的。师傅，你也知晓秀儿一向性子倔强，从小到大，你什么时候拗赢过秀儿？唉，傻楠楠。怎样啦？比前些天是好多了，不过也不知到底恢复到什么程度。既如此，不如同我稍作切磋，试试身手恢复如何吧。好，前辈可要小心了。哦，岳小哥如此有信心，不如就由岳姑娘做见证，我们打个赌，我只出3分力，谁若输了，便要被画花脸，如何？好啊，我想看今朝画花脸。你还真向着我呀！听起来很好玩啊。那我便在山崖处等你。岳小哥，准备好了吗？来吧。看来你恢复得不错。岳小哥，你使力太近了，刚极一折，武技亦是如此。唉，我输了。秀儿，拿笔墨来。啊，前辈，你当真的呀？自然。幼时我背不出书来，我的师傅都是这么惩罚我的。你这是什么奇怪的师傅啊？岳姑娘，你说画什么为好？狐狸，老鼠也不错。唉，帮别人坑我你就这么高兴啊？故事画的真好，今朝这个花脸真好看。你说什么？巨石棒，别以为背过身我就看不出来你在笑话我。我看来岳兄确实已无大碍了。顾前辈，劳烦您照顾多日，在下就此告辞了。小洛何必如此匆忙？之前我因担心贤卿和岳兄的伤势，方才留在山上。既然他们都已平安，我要前去正武盟处理扁落环之事了。如果我更小心谨慎，此时因早已从扁落环口中问出起魂邪教的机密，将其铲除。眼下线索止于这块晶石，只是岳兄也记不起是在哪儿见过。何必悔恨？不过徒添烦恼。我别听他胡言。对妖而言，弹指间百岁千年，有何纷扰，至多合眼便过。然而人寿短暂，自应及时反思，方可少留遗憾。是。不过，
小洛，你也别克己太过，人力亦有其限度。晚辈记住了。你确有要事，我也不多留你。居小哥，你呢？我扁落环跑了，回去也只会被人笑话，说我又搞砸了一件事。我留下来照顾岳兄吧。洛兄，麻烦你帮我向左盟主和温雅带声平安。今朝，之前我们答应要帮昭远打邪教的呀。这几天来，左眼都没有看见什么。洛兄，等我伤好了之后，我和齐会去景安找你。你养伤要紧。秀儿，你送小洛去景安吧。师傅，让贤清去送吧，我多陪陪你嘛。是韩江兄陪你吗？洛家主，我们走吧。岳兄，好好休养。贤清兄后会有期。诸位保重。今朝我饿了。你不是才吃过吗？刚吃过就不可以再饿了吗？你不会是真的在想这个问题吧？姑叔叫我什么事都要自己多想想，多小的事都行啊。他不是这个意思吧？今朝去吃饭啦。之前我就想问，你什么时候跟顾寒江这么要好，还叫他顾叔？就在你昏迷的时候啊。那几天，没有你告诉我该怎么办，我都不知道该做什么。然后顾叔就说，我要多想想自己想干什么，无论多小的事情都行，不要什么事全都听别人的。你听我的又怎么了？这3年不都是这么过来的？可是，你受伤的时候，一开始我自己都想不出该怎么办。要是下次再……算了，一般小事你就按自己想的做吧。我有点事，你先去吃吧。前辈，打扰你了。无妨。这是卦钱，为卜卦之用。前辈会算卦？岳小哥，相信卜卦相命之术吗？这个嘛，卜卦虽多为江湖骗术，然所谓命运，却并非虚妄。天轨运转，6界众生皆遵循天道而行，即是循理而动，便有迹可推，这岂不便是命运？这只左眼所看到的，算是命运吗？如果命运存在，人的一生早就注定不能改变，不是太没意思了？我宁愿相信，世上并没有命运这回事。无法改变，这却不是我所理解的命运了。哦，你看这棵树的命运如何？
快死了吧？若是我将他移到水土丰美之处，时常为他剪枝修叶呢？说不定被你救了，就是他的命运了。那以你这句话，我又改变主意了呢。依我所见，未来有无数可能。然而依循天理，总有一种可能是看似最易成真的，世人称之为命运。但若有人以足够违逆天规的信念和力量，令其走上另一条路，却并非绝无可能。简单来说，便如这棵树，若由它自生自灭，它已必死无疑；但若得人相救，它自己也奋力求生，未必便没有生路。前辈说的不错。命运是否存在，能否自己选择走向，或许将来你能亲自见证。不如岳小哥把你和岳姑娘的生辰告知我，我为你们补上一卦如何？我和其都是孤儿，哪知道自己的生辰？那你们可有什么全冲生辰的纪念日？或许也可一试。7月14。7月14，有问题？卜算之后方知。顾前辈，你为什么跟齐叔要他多想想自己该干什么？这不是当然之事吗？岳小哥，即便岳姑娘现下有些不知世事，保护过度，终是不妥哟。齐不怎么懂事，我总要照顾他些。再说，他跟石方玩得来，我也没拦着呀。我和齐的事我会处理，耽搁了前辈许多时间，不打扰了。岳小哥，以我这几天所见，岳姑娘虽然天真，却不愚笨。她总有一日会明白，她的世界里，并非只有你们两人。莫让你的私心，在你们之间埋下芥蒂。她离开我不行的。他们的名字，这个日期。最重要的是，岳姑娘与九泉药环之间的感应。没想到在我有生之年，九泉竟会生变。既得亏天机，便算是我狂妄，也要以此凡人之身，与天一搏。怎么，韩江兄有心事？应是也有心事吧。贤清，你对未来有何期许？哼，无谓之事。哦，之前不知是谁为了谁，拼得只剩下半条命。我愿为人牺牲，韩江兄反倒不乐见。性之所至，可为任何人而死，同样是轻贱生命。我为尧千年，淡泊情缘，已是既成之事。若是如此，20年前你因何失去数百年修为，而20年后又不思取回？不过当时一时兴起罢了。况且，
若当即了结此事，妖生岂不无趣？那我们再打个赌如何？看10年之后，你是否依旧如此无所谓？懒得做赌。对于岳小哥和岳姑娘，你了解多少？我没有寻根究底的兴趣。对这两人，你似乎分外在意。还记得吗？3年前我曾说过，在九泉泉眼寒水看到了异象。岳小哥，昨夜我用你所说生辰做了卜算，结果模糊不清。我想也是，毕竟那只是我们随便选的一个日子嘛。常人择取某日作为生辰，多半是因为当日发生了对他意义重大之事。听秀儿说，你们不是亲生兄妹。啊？没错。那我大胆猜测，7月14正是你们相遇之日，对不对？前辈为什么这么在意日期？3年前的这一日，我曾在某处遇见一桩奇事，想来或许与你们有些关联，这才特别在意。是什么事啊？秀儿，不是去景安了吗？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对了，那时你昏迷着，所以不知道，明秀姐有个很厉害的宝贝，叫做云来石，可以载着人在天上飞。师傅，又要我带他们去哪儿？这次师傅也一同去。我们要去一处危险的所在，你们先随秀儿去做些准备，之后来山崖寻我。有多危险啊？好。3年前的7月14，师傅，你是想带他们去泉眼寒水？那般重要的所在，怎可让他们轻易进入？如此看来，秀儿还是有几分守护泉眼的意识。秀儿只是就事论事。岳姑娘的卦象虽无结果，岳小哥的卦象却显示，他与你和贤清的将来纠葛甚深。哦，而且他们2人怕是与九泉关系匪浅，近来灵脉颇不稳定，能预先做点防备也好。卜卦只是自寻烦恼，知晓了未来却无力改变，不是更让人伤悲吗？泉眼无垢，可预示未来。持有无垢药环者，可能会于泉眼之中窥见未来幻影。你是因此才一直不愿继承无垢守护吗？未来的事情可不一定啊。师父，你太乐观了。既是未发生之事，怎可能是注定？去吧。贤清，你同他们一起去吧。你究竟有何盘算？不可说。无妨，我有的是时间陪你们游戏。贤清，前辈说的骑士到底是什么？透露一点吧。韩将军的事，若是连小秀儿都不清楚，问我更是无用。抱歉，当时我在景安，实在一无所知。这么说，我们只能任由前辈摆布了。
奇说会飞的石头，我还以为是和传说中修仙门派的玉剑那样，没想到是这么个东西啊！修仙门派超然于世，鲜少现身江湖，唯有当年的蜀山派例外。魔教之乱后，蜀山封山结业，自那时起，玉剑术便几乎成了传说了。哼，我觉得前辈这块奇石应该比御剑术厉害多了。这是家师所传之物。是那位背不出书就画花脸的师傅吗？前辈的师傅好像是个很有意思的人。是啊，初见面时我尚不到10岁，在湖边见到师傅和师娘自云来石上下来，还以为是见到了神仙。他们教授了我很多东西，可惜几年后，师傅师娘便离开了。临别时，赠了这云来石给我，此后再无音讯。师傅，一道无垢了。无垢，叫大家过来吧。顾叔，你叫我们来看什么？这什么都没有啊！这是什么？此乃泉眼无垢的入口。泉眼无垢。世间众生分为神、仙、人、鬼、妖、魔6族，分居于6界。其中神、人、鬼、魔4族各具一界，而仙妖2界是为天地间众多洞天福地的统称。气清为仙，气浊则为妖。这跟这个大水球有什么关系？相传盘古大神创世，身躯化为6界山河，血脉则化为天地灵脉，其中蕴含世上最纯粹的灵力。灵脉之中有9处灵力极盛之地，名为9泉，分处6界。这无垢便是其中之一。6界我还多少听说过一些，这什么灵脉9泉，我可是一点印象都没有。上古之时，神农发现9泉灵脉之后，担心各族觊觎其中能量，引发灾难，便秘而不宣。千年后，各族因私欲而争端不断，最终演变成祸及6界的大战。神农为防9泉遭受波及，更将其入口封印。那前辈是怎么知道这些的？还有你手上的镯子是？神农取天地灵物为引，制成9个药环，可以其开启封印，进入泉脉，并将药环授予9名守护者，命其守护9泉。这么说，那您的祖上一定就是守护者之一了。9泉药环并非世代相传，而是由上任守护者传于自己选中的继任者。若守护未交出药环便死去，则药环会变为普通手环一般，直至遇见下一名有缘之人。不过，神农已是上古传说，9泉守护之事已早已淹没无闻。如无垢这般，仍旧有人守护，恐怕才是异事吧。既然如此，何必还要守护？那9泉是哪9泉啊？雾魂、无垢、春姿、毒瘴、热海、照胆、龙潭、寒水、炎波，此为9泉。热海，昭言问过我这个，可是我答应过他，今朝不问就不说的。看来，前辈说的3年前的奇事，
跟酒泉有关了。正是。看来你恢复得不错。岳小哥，你实力太近了，刚极一折，武技亦是如此。唉，我输了。秀儿，拿笔墨来。啊，前辈，你当真的呀？自然。幼时我背不出书来，我的师傅都是这么惩罚我的。你这是什么奇怪的师傅啊？月姑娘，你说画什么为好？狐狸，老鼠也不错。唉，帮别人坑我你就这么高兴啊？顾叔画的真好，今朝这个花脸真好看。你说什么？巨石棒，别以为背过身我就看不出来你在笑话我。我看来岳兄确实已无大碍了。顾前辈，劳烦您照顾多日，在下就此告辞了。小洛何必如此匆忙？之前我因担心贤庆和岳兄的伤势，方才留在山上。既然他们都已平安，我要前去正武盟处理扁落环之事了。如果我更小心谨慎，此时因早已从扁落环口中闻出起魂邪教的机密，将其铲除。眼下线索止于这块晶石，只是岳兄也记不起是在哪儿见过。何必悔恨？不过徒添烦恼。我别听他胡言。对妖而言，弹指间百日。唉，你若是一直如此，师父怎能放心呢？那便照顾秀儿一生好吗，师父？楠楠已经不是8、9岁的小姑娘了，师父也老了，再过几年，怕是要你来照顾师父了。那便让秀儿一生照顾师父吧，秀儿愿意。哪天楠楠嫁人了，难道师父还要跟着陪嫁过去？秀儿不……不过，师父自然也不愿楠楠随便嫁个臭小子。你有了心上人，定要带来让师父好好把关，否则师父可要伤心的。师父，你也知晓秀儿一向性子倔强，从小到大，你什么时候拗赢过秀儿？傻楠楠。怎样啦？比前些天是好多了，不过也不知到底恢复到什么程度。既如此，不如同我稍作切磋，试试身手恢复如何吧。好，前辈可要小心了。好，岳小哥如此有信心，不如就由岳姑娘做见证，我们打个赌，我只出3分力，谁若输了，便要被画花脸，如何？好啊，
我想看今朝画花脸。你还真向着我呀！听起来很好玩啊。那我便在山崖处等你。月小哥，准备好了吗？来吧。月小哥，有一事十分蹊跷。我们寻到你和月姑娘时，月姑娘已几近痊愈，而你的伤情也明显经过医治。此外，当时你们身上还沾染了些微妖气。据贤卿所言，与当日你们在落日部所见的那位朔玄姑娘的妖气十分相似。有这事儿？关于你们那2日的遭遇，月姑娘也说记忆模糊。我怀疑，在被我们寻到之前，你们或许还另有奇遇。你再回想一下，若是想起什么，便说出来，让大家一起参详。不过也不必过于勉强，还是先休养要紧。此外，我携有一些健身法门，你不妨一试，或许有助恢复。谢谢前辈。月小哥恢复得很好，但还是要注意休息。今朝不会有事的，我就知道，顾叔真厉害。琪，别对前辈失礼了。哦。月姑娘天真烂漫，顾某并不以为失礼。师父，
师傅。楠楠，怎么不多关心一下朋友的伤情？他不是我朋友，贤卿又胡说了啊！岁千年，有何纷扰，至多合眼便过。然而人寿短暂，自应及时反思，方可少留遗憾。是。不过，小洛你也别克己太过，人力亦有其限度。晚辈记住了。你确有要事，我也不多留你。居小哥，你呢？我扁落环跑了，回去也只会被人笑话，说我又搞砸了一件事。我留下来照顾岳兄吧。洛兄，麻烦你帮我向左盟主和温雅带声平安。今朝，之前我们答应要帮昭远打邪教的呀。这几天来，左眼都没有看见什么。洛兄，等我伤好了之后，我和齐会去景安找你。你养伤要紧。秀儿，你送小洛去景安吧。师傅，让贤卿去送吧，我多陪陪你嘛。是韩江兄陪你吧？洛家主，我们走吧。岳兄，好好休养。贤卿兄后会有期。诸位保重。今朝我饿了。你不是才吃过吗？刚吃过就不可以再饿了吗？你不会是真的在想这个问题吧？姑叔叫我什么事都要自己多想想，多小的事都行啊。他不是这个意思吧？